师傅，就是我想问一下，因为在新加坡的时候我发过一个愿，我现在呢我就我是30多岁了，但是呢我还没有，就是没有拍过拖，也没有谈过恋爱。但是我在新加坡我发过这样的愿，但我不知道这算不算一个比如说我就发，我说观世音菩萨，我说今生请保佑我不要遇到我爱的人，或者是不要让我爱我的人遇上我，这样的愿是属于一个什么样的愿呢，师傅？这个愿属于不规范的愿。不规范的愿。你要么就清修，要么就不要结婚。你现在这么干净的话，你要是自己坚持一下，你以后一定会上天的。你现在这要不要让人家来爱我，蛮开心的嘛。骨头还轻啊。你现在连趴桌都没趴桌过，那就说明你很干净啊，不好啊。你自己已经学佛的话，你要是天上的一个小童子的话，你现在还知道他这个护法神会给你趴桌不啦？这还不懂啊？你要知道很多人只是损失了自己慧命啊，他们下来之后迷惑了，他们所以乱来了。像你这种是所以真的是菩萨管住你啊！你要知道一个人为什么一个人如果乱来过之后，你要知道这个身体肮脏的话不一定上得了天的。过去祥林嫂这种电影并不是说没有道理的，你听得懂吗？那种愿就不算那个算什么愿啦？菩萨啊，不要让人家来爱我，眼睛嘛偷偷看有没有啊？对啊，我在想的就是不是断了所有的，就是一些比较深的一些缘分不算是吧？我看你长得也一般，你就我长得不好看，是不是？我看到了。所以你就老实一点嘛，你就老实一点嘛，好了，不好看嘛，肯定被人家欺负了。感恩师傅，我觉得以前我觉得真的是就是没有这种人间的姻缘缘分，这种男女的缘分，我觉得也是很好的。什么叫也觉得很好啊？非常好。对，很感恩，就是你问问你爸爸妈妈好不啦？少了很多烦恼。你问问你爸爸妈妈烦恼不啦？就知道了吗？你问问你看看你哪个朋友的爸爸家 family 家庭里面不烦恼的啦？对不对啊？我不是劝你啊，你因为你说你小童子的话，我才这么劝你。你要说你不是小童子的话，我才不劝你的。该结婚嘛就去结婚去，该生孩子嘛就生孩子，对不对啊？随便你了。你自己看吧。有一次同修也是梦到观世音菩萨和师父，还有我，还有他自己，然后在天上看着师父和观世音菩萨喝茶，然后我们俩就在旁边玩耍荡秋千之类的。哎呦，童子哦，童子，绝对童子。讲都不要讲。就是很感恩观世音菩萨，很感恩师父，还有师父，我跟你，我想问你，你跟菩萨讲啊，我是某某童子啊，今生啊下凡到人间。现在菩萨你让别人不要来爱我，让我不要去爱别人，你这叫愿力啊。脑子有问题，你的脑子又有问题了。江湖江湖江江江江江湖。感恩师傅。好了好了，我想问你。